哇，弟弟你喜欢牛大便吗？弟弟，有摸到大便了吗？看我都没有看到头。很棒哦，弟弟。好，你看哦，那个大便上面有一朵花，对不对？它会旋转吗？它不会旋转啊，那个是牛大便花，那个是长在牛大便上面的花。你要不要坐牛车？那我帮你上去坐，过来。不要。你不要坐、哦。那你想去哪里啊？要不要看小白兔？这里有小白兔，我带你去看。这里哦。弟弟。弟弟在这里，这里，这里。小白兔在这里，弟弟。这里有小白兔。小白兔过来。好，帮你上去看。我不要，我叫小白兔。它不会想出来的啦，弟弟。要不要上去看？要不要？